I hope you realize this is not a concert. You have arrived at a developers conference. 英伟达2024年4季度营收是前一年的 3.5 倍，利润是前一年的9倍，股价在16个月内上涨了6倍。假如喵喵大仙现在问英伟达会因什么而崩盘，你可能会觉得这是在杞人忧天。毕竟作为当今美股最热门的股票， AI 浪潮下最具确定性的产子公司，说英伟达会崩盘，恐怕没有人会相信。然而，假如我们回看历史，其实20年前美股上也有这么一家公司，也曾经是互联网革命中最具有确定性的产子公司，也有过无与伦比的技术优势，甚至一度坐上了美股市值第1的宝座。然而，就是这样一家公司，却在极盛时迅速衰落。如今20年过去了，它的股价再也没有回到以前的高点。这家公司的名字就叫做 Cisco。当喵喵大仙详细研究完 Cisco 这家公司之后，发现它和如今的英伟达简直是太像了。而更可怕的是， Cisco 的失败其实并非偶然，而是存在很多历史的必然性，而这个必然性则很可能即将发生在英伟达身上。为什么这么说呢？今天我们就从 Cisco 的过去来看看英伟达的未来。英伟达和 Cisco 到底有多像呢？我想你翻遍美国的历史，应该也找不到第二个比 Cisco 更像英伟达的公司了。我们都知道，英伟达被称之为是产子公司，这是因为它的 GPU 是 AI 技术中不可或缺的硬件支持，所有的 AI 公司都不得不使用英伟达的芯片来训练他们的模型。30年前的 Cisco 也是如此，它是互联网中的产子公司，主打的产品是交换机和路由器等设备，是所有互联网公司所必须的硬件支持。而在技术上，当年的 Cisco 和现在的英伟达一样，也都是各自领域中无可匹敌的存在。在巅峰时期， Cisco 的网络交换机的市场份额达到了69%，而网络路由器的市场份额更是高达85%。而作为对比，现如今英伟达在 GPU 市场的市场份额也是85%，两者的市场竞争力可以说是如出一辙。在90年代早期，互联网技术刚刚开始苗头时，市场就已经发现了 Cisco 身为产子公司的属性。那时候市场还没有太多互联网公司存在，但互联网技术其实已经得到了投资者的认可。大家都知道，未来互联网所带来的需求是巨大的，可那时真正确定受益的公司却少之又少，而 Cisco 正是其中之一。这和今天的英伟达一样，所以我们看到现在的英伟达股价强势上涨，当年的 Cisco 的股价也是不遑多让。从90年上市一直到00年互联网泡沫之前， Cisco 的股价几乎年年翻倍。Cisco 之所以能有这样的股价表现，可不仅仅是因为他们会讲故事，它可是有实实在在的业绩支撑的。现在我们一提到那个时代的互联网公司，总会联想起那些毫无业绩、单纯贩卖理想的泡沫。然而 Cisco 不同，在整个90年代 Cisco 的业绩一直都非常强势。而更令人惊讶的是， Cisco 不仅营收增速快，它的盈利能力也极强。作为一家卖硬件的公司，它的毛利率常年能够维持在65%以上，这点也和现如今的英伟达十分相似。可以看到，90年代的 Cisco 就是站在那个最高的风口之上，有着最强确定性，同时还有着强势业绩支撑的公司。这样的公司很难不受到华尔街的追捧。当年华尔街把微软、英特尔和 Cisco 称之为 Winterco， 他们认为这3家公司将会彻底统治整个互联网时代。其中，微软负责软件，英特尔负责芯片，而 Cisco 将会主导互联网的硬件和网络市场。而这3家公司中， Cisco 又是当年最被看好的一家，因为它有着另外2家公司没有的一个品质，那就是它极强的确定性。相比你去买雅虎这些明星股， Cisco 的风险可以说是无风险。就在华尔街这样的赞誉之下， Cisco 一度成为了美股市值最大的公司。
当年的市值超过了5000亿美元，即便放到现在，也能买下2个 Netflix。可说当年的 Cisco 比起今天的英伟达是有过之而无不及。然而现如今，大家也都看到了 ，Cisco 既没有统治整个互联网时代，也没有成为一方霸主。不仅如此，股价下跌了98仙，直到现在都还没有缓过气来。那究竟是什么原因，使得这样一家高光公司最终走向了平庸呢？这背后是人为的原因，还是技术发展的必然呢？要想了解问题的答案，我们还得从00年初的互联网泡沫开始说起。00年3月，随着一些小型互联网公司相继暴雷，市场开始产生了担忧。这里面有一部分是因为美联储加息，加上亚洲和俄罗斯的金融危机，使得一些卖梦想的小型互联网公司率先破产。与此同时，随着大量公司涌入互联网领域，竞争的加剧也加速了一些小公司的衰落。比如，当时有一家新兴的玩具电商公司叫做 Toy.com， 它本身做得风生水起，但当传统玩具巨头 Toys R Us 宣布进军电商之后， Toy.com 的业绩很快就支撑不住了。这时还不能说是互联网泡沫的彻底破裂，但疯狂的情绪有了些许的转向。投资者开始在此时意识到了，互联网领域里的一些角落开始支撑不住了。你想象一下，当这些互联网公司的业绩开始下跌时，他们第一个会做什么呢？那肯定就是缩减开支了。以前假如在互联网上每投10块钱，很快就能看到20块钱的回报，那大家肯定是有多少钱就丢多少钱。但现在投入了10块钱，只能拿回2块钱的回报，那大家就都得考虑了。很快到了00年9月，整个行业的需求放缓就彻底暴露了出来，包括 Nortel、Juniper 和 Lucent 在内的几家互联网硬件提供商的业绩纷纷开始大幅下滑。他们都不约而同地表示，看到了整体互联网行业的需求正在放缓。众多互联网的公司也在财报指引中指出，会缩减未来采购硬件的规模。很显然，这时整个互联网的需求都在下降。那么理论上讲， Cisco 也绝对难逃冲击。然而令人意外的是， Cisco 此时的业绩却展现出了惊人的韧性。在互联网泡沫被戳破后的很长一段时间里， Cisco 的业绩几乎都没有受到任何影响，反而还依旧维持着68仙以上的增速，让华尔街大掉眼镜。面对投资者的担忧， Cisco 的管理层回应说，他们没有看到任何需求放缓的迹象，而且依旧对于未来非常的乐观。为此，公司还提高了第2年的全年指引。当时就有分析师解释说，这其实是因为 Cisco 的技术优势，让他们在艰难的环境下抢走了对手的市场份额，所以才表现出了如此的韧性。管理层对此也深信不疑，他们并没有理会行业整体的需求放缓，反而加快设备采购，继续增加库存来应对未来期待中的需求。很快，他们就为他们的狂妄付出了代价。才1个季度过去，公司的业绩就彻底暴雷，他们被迫承认了需求确实正在放缓，并且一口气从68仙的增长砍半降到了38仙。更离谱的是，在下一个季度，公司又一次暴雷，这次更狠，公司直接有史以来首次的营收负增长，再加首次亏损。不仅如此，公司还承认了之前的严重误判，导致公司积压了大量的库存，现在不得不打折出售。这2次财报后，公司的股价直接暴跌了68仙。那么，管理层为何会做出如此离谱的错判呢？除了傲慢以外，还有更深层的一个原因。后来经过研究发现，他们当时的误判很有可能和管理层过于依赖自己的预测模型有关。在互联网时代， Cisco 是第一个通过数据模型来预测需求的公司。这模型在好的年景时表现一直都很不错，管理层也对此非常有信心。然而，到了00年互联网泡沫这种极端情况下，数据模型就彻底失效了。它不仅没有给管理层任何警示，反而还提示要追加投资，而管理层又过于信赖模型的效果，忽视了所有一切显而易见的信号。
这最终就直接导致了公司亏损和大量库存的积压。纵观整个90年代，我们不难发现 Cisco 作为产子公司确实有过长达10年的高速增长，但即便如此，它也有崩盘的一天。而它的崩盘主要源于2方面，第一是互联网整个行业的需求短时间内大幅萎缩，第二则是管理层对于需求的彻底误判。那么如今的英伟达会不会走上当年 Cisco 的老路呢？喵喵大仙认为很大机会也会，只不过现在就谈泡沫还为时尚早。看到这里，相信不少朋友一定会问，这些都是你个人的猜测，你凭什么说 AI 就一定会成为泡沫呢？就算真有泡沫，你能看出来那么多比你聪明的人，难道就看不出来吗？既然 AI 会形成泡沫，那会不会现在就已经到了泡沫要破的时候了呢？要分析这个答案谈何容易，不过我很喜欢著名基金经理瑞达利欧的一句话，他说每一次股市的上涨和下跌，归根究底不过是就是重演。股市的涨跌自然是没有万能钥匙的，但如果非要找一把，我想历史往往能够给我们最好的答案。喵喵大仙就带大家来一起回顾一下当年的互联网概念，你就会发现它和如今的 AI 是多么的相像。要想了解互联网的历史，我们得先从1989年互联网的诞生开始说起。最初那几年，互联网最主要的应用领域还是集中在军方和政府身上，普通人很难接触得到。虽然大家都知道互联网的技术很强大，但对于此时的人来说，这些都离他们太远。这就非常类似于22年之前的 AI， 虽然大家也都知道 AI 很强大，但受限于算力， AI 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还是遥不可及的。直到 OpenAI 的 ChatGPT 的出现，这一局面才彻底被打破，普通大众终于才体会到了 AI 的强大。对于 AI 而言，这就是它的起点事件。而巧合的是，在当年互联网的历史中，也有这么一个几乎一模一样的起点公司，把互联网概念带进了普通人的视野。它就是成立于93年的一家传奇互联网公司网景 Netscape。Netscape 最为卓越的贡献是，它发明了网页浏览器。就像 OpenAI 利用 ChatGPT 将 AI 带给普通人一样， Netscape 则利用了浏览器将互联网成功普及给了所有人。这一发明是颠覆性的，它让互联网真正具有了商业价值。Netscape 的横空出世在当时震惊了所有人，而其中最受冲击的当属当年那些大型科技公司了。谁也没料到互联网会因为一个浏览器的发明而迅速爆红，于是大家也纷纷都宣布入局，而其中最为典型的代表就是微软。微软的 CEO 比尔盖茨一直都不认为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反而觉得互联网里充斥着各种乱七八糟的内容，没有实质性的作用。可 Netscape 的成功则彻底镇住了比尔盖茨，他意识到互联网也许真的是未来，如果微软现在不进场，那么很可能将会被时代所抛弃。于是95年开始，比尔盖茨高调宣布公司将做出重大战略调整，全面转向互联网领域。作为当年的科技巨头，微软进军互联网起到了很强的示范作用。在老大哥的带领下，一时间互联网成为了兵家必争之地，也彻底激发了股市的热情。而回看今天的市场，一切都像是旧事重演。也许是吃了当年互联网的教训，我们看到今天的微软在 AI 的浪潮下率先出手收购了 OpenAI 的股份，加入了 AI 的战局。接踵而至的是谷歌、Meta、苹果这些大公司的纷纷宣布调整 AI 战略，大家争先恐后的入局，也同样带来了过去1年股市中科技股的大涨。可以看到历史是何其的相似。如果说上述这些还都是技术发展的必然的话，那么接下来的一些事件可能就是历史惊人的巧合了。首先便是当年的宏观环境和如今如出一辙。95年的美国其实也刚刚经历完一波快速的加息周期，而且还成功实现了软着陆。
市场已经意识到了加息即将接近尾声，又迎头撞上了互联网概念的兴起，整个市场就开始从低谷中快速爬升。这点和我们23-24年的宏观环境几乎是一模一样。而后来为何会慢慢演变成互联网狂欢泡沫？而这些历史事件又是否可以成为我们在 AI 浪潮下的借鉴？这就真的见仁见智了。但可以看到的是，现阶段的风险溢价水平离真正的泡沫水平还有一段距离。现在的市场，无论从技术发展的角度来看，还是从金融市场的表现来看，再到宏观环境的大背景，几乎都和95年是如出一辙。那么现在最为关键的一个问题就是，95年之后的市场究竟是如何发展的呢？互联网技术又给股市带来了怎样的改变呢？这些问题的答案将会对于我们判断当前的市场有很强的启示。95年初，那时互联网概念刚刚兴起，市场上真正意义上的互联网公司还少之又少。最早被人认可，也是最先涨起来的公司就是 Cisco。作为少有的明确受惠公司， Cisco 的股价可说是一飞冲天，就正如今天的英伟达。不过实际上Cisco 这种基础层公司的上涨还不是最惊人的，最火爆的上涨来自于应用层的公司，比如当年有这么一家做在线服务的公司，叫做美国在线，92年上市到95年翻了近90倍。另一家公司 Netscape IPO 当天就暴涨了108%，在之后的3个多月时间里，股价又暴涨了200%。这可说是让华尔街头一次见识到了互联网公司的厉害。可现如今看回去，这两家公司的结局都非常的惨，并不是每个公司都像 PayPal 和亚马逊一样能够熬过互联网泡沫。对于我们投资者而言，如果想要短期投机，那么很显然应用层公司会是最好的一个选择，因为它确实具有极强的爆发力，但与此同时也可能会一夜归零。如果想要长期投资，那么很显然大型科技公司仍然是最好的选择，像当年的微软、英特尔和 Cisco 都是最好的例子。对于今天的 AI 来说，我认为也是如此。无论是率先入局的微软、英伟达，还是被牵着鼻子走的谷歌、苹果，他们长期的确定性都是很强的。其实啊，从微软布局互联网，我们能够看出来，科技龙头转型的快慢其实并没有那么重要。微软当年迟迟没有入局互联网，在加入之后，靠着 IE 浏览器和 Windows 的捆绑，一举击溃了如日中天的 Netscape。那么如今在 AI 布局上落后的苹果和谷歌，喵喵大仙认为也是如此。投资者没有必要因为他们暂时的落后而否定公司的长期价值。现在我们看回英伟达，如果我们深挖 Cisco 的故事，你会发现当年 Cisco 有这么一个问题非常隐蔽，这在当时误导了很多的投资者。对于 Cisco 产子公司的属性，它不像那些贩卖理想的互联网公司，不赚钱就有超高估值。Cisco 的估值可是有实实在在的业绩支撑的。然而事实却是，这种有业绩支撑的估值也不一定就不是泡沫。因为当年整体互联网领域都充斥着大量非理性的需求，大批公司疯狂地涌入互联网领域，必然会带来互联网基础硬件上的军备竞赛。这在当年形成了拼命囤货、高价抢购 Cisco 的硬件，就像现在4万美金的英伟达芯片也有人要抢一样。但我们要知道，这些需求是无法永久持续的，说白了就是泡沫。但这些泡沫对于 Cisco 来说却是实实在在的业绩。对于英伟达来说，喵喵大仙认为这个风险也是最需要我们警惕。在 AI 领域中，也不可避免的会出现一轮泡沫，而且很可能比想象中的要早发生。因为技术的发展往往只会越来越快，届时也一定会涌现出大量非理性的算力需求，也一定会促进英伟达的股价大涨，而这时就是英伟达最大的风险时刻了。我们应该如何提前发觉这样的情况呢？参考 Cisco 的案例，当我们发现 AI 公司的变现开始出问题时，那就需要非常小心了。现在大多数公司的 AI 布局还都是基于未来的一个美好愿景，
一旦 AI 应用落地，变现开始，我们在某个时刻就会看到 AI 实际的变现能力与预期的差距了。这时便是供需关系开始彻底改变的时刻，也就是英伟达真正风险的开端。喵喵大仙建议各位可以关注 Meta 和微软这些公司的财报，他们的营收增长和资本性支出将会是预测英伟达业绩拐点的一个重要指标。另一个发生在 Cisco 身上的风险是管理层的误判，这点喵喵大仙认为也是英伟达的投资者必须要警惕的。英伟达和 Cisco 一样都是产子公司，天然就有足够的业绩保障，而且又都处在一个确定性极强的大风口上，这很容易让管理层对需求产生错判。今天我们看黄仁勋说的话，满满的都是对未来无限的信心，但我们要知道他也是人，也一定会卖花赞花香。也许他并非有意误导投资者，但他的判断我们也不能全信。我们还是要结合行业整体的数据来综合判断英伟达的算力需求。如果哪天真的出现了矛盾的信号，那么相信数据绝对比相信管理层的一面之词更有效。到这里，我们已经解释了 Cisco 为何股价会崩盘，但是有没有想过，为何 Cisco 的股价自互联网泡沫之后，就从此没回到以前的高峰了？我们知道，互联网泡沫过后，互联网行业并非是一蹶不振，而是在未来的20多年时间里有了长足的发展。那么理论上讲，作为卖铲子的公司， Cisco 也理应在之后的互联网时代重振旗鼓才对。那为什么今天的 Cisco 股价依旧没有回到当年的高点呢？这第一点原因在于当年互联网泡沫中的估值给得过于夸张了。事实上，Cisco 在后互联网泡沫时代的业绩表现其实还是不错的，毛利率依旧常年稳定在68%以上。从下图中我们可以看出，它的营收增速虽然没有过去68%那么惊艳，但每年也都还有着2位数以上的增长。另外这张图则展示了 Cisco 的营收表现和 S&P 大盘的对比，可以看到 Cisco 的营收增长始终还是跑赢大盘和整体科技股的。那为何 Cisco 还是回不去当年的高峰呢？我们只能怪当年互联网泡沫巅峰期，市场给的估值实在是太离谱了。从下图中我们可以看出，在最夸张的时候，市场给了 Cisco 130倍的 Forward PE， 而作为对比，现在的英伟达也只不过是30倍左右。想象一下，如果现在就让英伟达的股价翻4倍，未来它需要多少年的高速增长才能够实现这样的价格呢？很显然，当年市场的疯狂错杀了 Cisco 这样一家优秀的公司。目前来看，英伟达还远没有如此夸张的估值。第二个 Cisco 无法继续光芒四射的原因，在于卖硬件的公司天然就有一定局限性的行业天花板。在互联网发展早期，无论是交换器还是光纤，这些硬件设备在市场中都是完全真空的状态，人们会大举购买设备来搏一个足够性感的未来。但01年过后，当互联网技术真正迈入现实，很多公司才真正开始意识到行业是不可能无限扩张，很多设备也都可以用很多年。所以硬件相比于软件来说，天然就更容易触碰到行业天花板。对于英伟达来说，这个风险长期来看也是必然会降临的。虽然英伟达有酷打这个软件平台的支持，但它始终还是一家硬件公司，一家卖铲子的企业。从长远来看，做硬件的公司迟早会遇到市场饱和的瓶颈。未来真正在 AI 革命中最有价值的公司不会处在基础层，而是会处在应用层，因为它有更高的上限。也许真正有价值的公司现在还没有出现，但作为投资者，我们需要保持一个足够灵敏的嗅觉，不要把所有的关注都放在芯片股上。最后一个 Cisco 泯然众人的原因在于竞争。Cisco 一开始在行业内是有着绝对的技术优势，但再厉害的技术，在10多年的发展中也很难讲一直没有竞争对手。事实上，后来行业内也涌现了大量替代品，尤其来自中国。
虽然他们的产品并没有 Cisco 的技术好，但重点是便宜。最终 Cisco 虽然保留着技术优势，但还是失去了不少的市场份额。站在现在这个时间点看英伟达，它的技术优势对比当年的 Cisco 是有过之而无不及。毕竟今天的英伟达还有酷打这个软件平台的加持，它的护城河要比单纯的硬件公司要深得多。在未来3到5年内，行业内很难有人真正能够动摇英伟达的竞争优势。如果把周期拉长，英伟达的竞争力也不是无坚不摧的。现在我们能够看到的威胁就来自于 AI 推理端的竞争。当 AI 应用大范围推广之后， AI 推理的需求将会大幅提升。在 AI 训练中，英伟达软硬结合的优势几乎无可匹敌。但在 AI 推理上，其他公司其实也有的竞争，所以很难讲现在英伟达85%的市场份额会能永续地保存下去。到这里 Cisco 的过去所映照的英伟达的未来都一一介绍完了。我们最后做一个简单的总结，从 Cisco 的由盛到衰，我们能够总结出：第一，在互联网技术发展早期，卖铲子的硬件公司有很强的确定性以及很长一段时间的红利可以吃。第二，有业绩支撑的估值也不一定就不是泡沫。Cisco 的业绩有很大一部分来自整个行业非理性的需求。第三，管理层的傲慢所带来的误判加速了公司的衰落。第四，疯狂的市场给出夸张的估值，让 Cisco 再也回不到以往的高峰。第五，卖硬件的公司天然就有受限的行业天花板。第六，如果拉长周期，硬件公司很容易受到竞争的威胁。虽然说历史不会单纯的重演， Cisco 和英伟达也并非完全类似的公司，但是以上这6点，喵喵大仙认为或多或少都会发生在英伟达的身上。作为时代大潮的明星股，英伟达再优秀，恐怕也很难逃脱这样的宿命。不过，相信了解完 Cisco 的这段历史之后，相信大家在投资英伟达时，至少能够做到安心投资，在风险真正来临时做出及时的调整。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视频，别忘了点赞、关注和转发哦！记得订阅喵喵大仙的频道，这样你才不会错过接下来精彩的分析。谢谢大家。